只跟你说一句话，你听清楚了啊！你看，你一定要小心他。我走了。珠儿，珠。哎，他来找你干嘛？那个丑女真的是你表妹啊？你是不是有什么事瞒着我啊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有事瞒我，我绝不饶你。珠儿，为什么要警告我小心小赵呢？啊，不对呀！哎，你表妹知道我们在这儿，就表示金花婆婆知道我们在船上了。应该不会吧？她如果知道，为什么不对我们下手呢？也对啊，不晓得金花婆婆又要耍什么花招，反正我们得小心点。嗯。你走吧，我不想再见到你。我服侍你，照顾你，这都是我心甘情愿的。我根本就不领情，这是我考虑很久的结论。我不希望你留在武当山，更不希望你留在我身边。明天一大早，你下山就行了。我到底什么地方做错了？错，不是你的错，是我的错。叶流霞，好了，我不想再听你说什么，你走就是。你要赶我走，总得让我知道个理由吧。我不想走得不明不白。你要知道理由是不是？好，我告诉你，我讨厌你，我根本就不喜欢你，我不想见到你。这不是你的真心话。是，每个字出自内心。我不信，我不信。杨不悔，我告诉你，武当和明教正邪不两立，绝对不可能共存。你走吧，我不希望你害了我。你认为我跟你在一起是害了你？不错。当年我娘辜负了你，你非但没有记恨她，这么多年来，你一直对她念念不忘。所以我一直觉得你殷六霞是个有情有义的人。可现在我总算看清楚你了。殷离亭，你难道这么可恶，枉费我不理世俗非议，留在武当全心全意的照顾你？现在你伤好了，不需要我了，你居然说出这种话，还要赶我走？好，我如你的意，我走。对不起，原谅我。六弟，你敢不回姑娘走，不是你的本意吧？为什么？为了杨不悔好，师父跟我谈过，我自己也认真想过。我和他的年纪相差太大，他还年轻，他有他的人生，也有他的远景，我不能耽误他，不能。感情的事，第三者很难介入。不管结局是好是坏，两头都不是人。但是六弟，对于你和不悔姑娘的事情，为兄想给你一个建议。六弟呀，就亲疏而言，我很气的。但是从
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，我倒也引以为荣。青叔，他喜欢周芷若，他可以不顾一切的去追求、去努力，不管成与不成，起码他对得起自己，他自己做了。六弟啊，为兄说这话的意思，只是希望你后半生过得愉快些。六弟啊，你前半生一直自怨自艾地躲在纪晓芙的阴影下，难道你还想重蹈覆辙，让自己的后半生过得更痛苦吗？六弟啊，人生难得遇到一个红粉知己，该把握的时候一定要把握。为了殷离婷，我不惜毁灭了爹的意愿，还和爹起了争执。如今，我要怎么回去面对爹，面对无忌哥哥呢？武当不肯收留我，而我又没脸回光明顶，我不如一死百了了。无量寿佛，真人为什么不让我去死呢？你寻求解脱是为了我的徒儿殷离婷，还是为了你的颜面呢？贫道想知道你内心的想法。不管什么理由都不重要了。殷六侠，他否定了我的付出，拒绝了我的情谊，他竟然还要赶我走。真人，你说我活着还有什么意义呢？既然你提及付出、情谊，那贫道再问你：你对离婷是真情的爱，还是为母补过呢？贫道希望听你出自真心之言。不敢有瞒，起初对殷六侠确实有为我娘赎罪之心。不过时间一长，殷六侠让不悔感受到了他的温柔体贴，处处为人着想，所以我懂你意思了。唉，既是孽缘，何不随缘呢？来，请啊，大师兄请。来啊，六弟。师父，李婷，我让远桥叫你来是要宣布一件事情，并且让他做个见证。师父，请说。有师父做主，正式宣布你和不悔姑娘结为夫妻。师父，我已经和不悔姑娘谈过了，她不反对。李婷，你是我徒儿，我从小带你长大，为师自是了解你啊。
今日决定虽是为师自作主张，但我绝对相信是帮你做了一个最好的选择。师父，你可知道，不悔姑娘今天差点魂归武当山了吗？你可以昧着良知拒绝不悔姑娘的情意，赶她走。你可想过她的感受？我曾经给过你暗示，如果你能抛开纪晓芙的影子，何不去经营不悔姑娘的这份感情呢？也许会有个圆满的结局。你为什么要自己深陷于痛苦，悔疚一生呢？可是年纪的距离不是问题，人家不悔姑娘不理世俗，为情执着，你身为男子，难道不如他吗？黎婷啊，你一向优柔寡断，不懂得处理自己的事，所以为师才断然为你做主啊。徒儿谨遵师训。好，很好啊，六弟啊，恭喜你了。待不悔姑娘禀明她父亲以后，就由为师为你们主婚了。好啊。不悔，我为我的无知向你道歉。谁？老夫人，是我，船老大。船老大呀，什么事儿啊？跟老夫人说一声，天亮了就可以抵达目的地了。哦，知道了。哎，好，老夫人，您休息吧。他喊的嗓子都哑了，就让他喝吧。算了，反正我现在也没丫头，我自己去倒吧。船快靠岸了啊！别玩了，赶快上去落帆！快点！靠岸了？哎，怎么这么快就到冰火岛了？
记住没这么快。奇怪，这里不是冰火岛，难道是灵蛇岛？这是金花婆婆的老窝，你义父应该不会在这里吧？不可能，我义父双眼以下，这是不可能的。哎，他们上山了。小昭，你在船上等我。啊，公子，听话。走。臭乞丐，找死！义父，你义父真的在灵蛇岛？挑重一点！义父，真是义父啊！他虽然双目已瞎，但大敌当前毫无惧色。金毛狮王威震天下，果然名不虚传呐！义父老了，义父老了很多。他双眼失明，行动不便。这10多年来独处荒岛，日子定是过得甚是艰辛。继续，只要你交出屠龙宝刀，本帮就饶你不死。屠龙宝刀换命一条。丐帮臭贼，屠龙刀在此，有本事便来取！胜！武林至尊，宝刀屠龙。金毛狮王威震天下，果然名不虚传啊！丐帮光临灵蛇岛，不跟我老婆子打声招呼，就来骚扰我的贵客。哎，听到没有啊？听金花婆婆言下之意，你义父似乎是她请的客人啊。我义父当年无论如何都不肯离开冰火岛，金花婆婆怎么能请得动她老人家呢？还有，金花婆婆又如何知道我义父的下落呢？两位长老，在。金花婆婆由我来对付，你们先去对付狮王。是。有这老婆子在，狮王不会有什么危险。现在重要的是隐藏行迹要紧。狮王，2位长老用的不是打狗棒，实际上用的是阴山掌。金花婆婆，你站在那儿，明着不助谢逊，却以口头相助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呵呵，这位小哥看着眼生，难道也是丐帮中的长老吗？在下新入丐帮没多久，婆婆自然不识。在下姓陈，草字有亮。陈有亮，陈有亮，是没听说过。怪呀，怎么了？我看这金花婆婆好像无心帮你的义父。放心吧，我义父绝对应付得了。谢大侠，你武功盖世，在下实在佩服。这位郑长老手臂已断，请你放他一马。放你个头！你这老小子跟我玩阴的，该死！谢大侠，你没看到郑长老痛苦哀嚎？他自找的，活该！好，郑长老已是废人，既然你不肯放过我，让我陈有亮就抵他一命。你说什么？同门情谊，义字当先。谢大侠，请动手吧。此人倒是义气深重。
陈友谅，老夫敬重你是条好汉，你把这姓郑的抱走吧，我也不为难你。在下先行谢过谢大侠不杀之恩，只是丐帮已有多人命丧谢大侠之手，在下10年之内若是习武有成，当再来了断今日恩仇。老夫只需宝刀一挥，你就横尸当场。很好，在这凶险之时，竟然还敢说出日后寻仇的话来。老夫若再活得10年，自当领教。好，丐帮擅闯贵岛，在此谢罪。谢三哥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旁人相助，刚才没有帮你，你不会怪我吧？你这次回到中原，可探听到我那无忌孩儿的消息？你怎么不说话了？江湖上没有张无忌的消息。韩夫人，兄妹一场，你不要骗我这个瞎子。我那无忌孩儿，他当真还活在这个世上吗？谢公公，殷丫头，你婆婆说打听不到无忌的消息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谢公公，婆婆说的确实是实话。我们在中原一带真的没有张无忌的消息。那么你们打听到了什么？明教又怎么样了？那些故人又怎么样了？不知道，江湖上的事我没去打听。我只是想查清楚杀死我丈夫的仇人，还有找峨眉派的灭绝老泥报的一箭之仇。其余的事儿，我老太婆从没有放在心上。好啊，韩夫人，你在冰火岛上是怎么答应我的？还记不记得？记得。你说张无忌夫妇为了不肯吐露我藏身所在，在武当山被人逼得双双自刎。无忌，我无忌孩儿成了没人照料的孤儿，流落江湖，到处被人欺凌，惨不堪言，是不是？不错。你还说无忌中了玄冥神掌，日夜苦受煎熬。你在蝴蝶谷中曾见到过他，要他去灵蛇岛，他执意不肯。你说是不是？不错。我若有一句假话，天诛地灭。殷丫头，你又是怎么说的？我说，当时我要求张无忌跟着我一起去灵蛇岛，他非但不听，还狠狠地在我手上咬了一口，齿痕犹在。我绝对没有半句话是欺骗你的。我其实也非常非常的想念他。无忌，原来你和你表妹之间还有这些纠葛过节啊！我说
说过，如果你有事瞒我，我绝不饶你。韩夫人，你知道我挂念着无忌孩儿。在冰火岛的时候，你答应过我，到这儿能见到无忌。为何你不守信用？我们说好的，我替你查章无忌，你借屠龙刀给我。谢三哥，只要你把屠龙刀借给我，我立刻为你去查张无忌的下落。你先将无忌带来，我就借屠龙刀给你。你信不过我。世上之事，难说得很。就算亲如父子兄弟，也有信不过的时候。这么说，你是不肯把屠龙刀借给我了？我放了丐帮的陈友谅离开，灵蛇岛从此以后再无宁日。武林中不知有多少复仇的人来找我。我金毛狮王早已不复当年了。除了这把屠龙刀以外，再也无可依仗。韩夫人，谢逊眼睛虽瞎，心可没瞎。我再问你，我来灵蛇岛的事，没人知道，何以丐帮的人会知道？我正要好好的查个明白。你去查吧，反正你不肯为我寻找无忌，我谢逊唯有重出江湖，再闹他个天翻地覆。天翻地覆！天翻地覆！天翻地覆！谢三哥，我要去找义父。干什么？你没看到金花婆婆还在那儿？我不怕她。这不是怕不怕的问题。你想想，我觉得这岛上藏着许多诡异之事。你看，这丐帮怎么会知道来灵蛇岛？金花婆婆怎么知道你义父所在？又如何能找到冰火岛？这中间实在有许多不解之处。你要是出去将金花婆婆一掌打死，这倒不难。不过什么事情都不明白了。我没说要打死金花婆婆，只是我义父想我想的苦，我立刻要去见他。都分别10多年了，还差这1、2天吗？张公子，我跟你说，我们不仅要防着这个金花婆婆，我们还要防那个陈友谅。陈友谅，此人很重义气，倒是条汉子。你真的那么想？这陈友谅甘心带郑长老一死，真是难得啊！怎么了？我说错了？你的手还在流血，回船上，我帮你包扎。哎，你还没告诉我，你刚才叹什么气啊？你身为明教的教主，不知道要面对多少桀骜不驯的英雄，还有谋那么多的大事，没想到竟然那么容易被人骗啊！张教主，我真为你的将来感到担心呢。我被人家欺骗？不会吧？这陈友谅欺骗了谢大侠，你双眼看得清清楚楚，难道你看不出来啊？他骗我义父。这谢大侠屠龙刀一挥之下，丐帮的高手无人能敌。就算这陈友谅武功再高，也未必能逃得过这屠龙刀啊。换句话说，当时的情形，换做所有的人，不是上前送死，就是跪地求饶。更何况你义父的行踪更不想让任何人知道。就算这个陈友谅跪地跟他磕300个响头，这谢大侠也未必能够心软。他除了假装自己人侠重义之外，你觉得他还能有什么办法？你好像不相信我的话。好，那你再想想，这陈友谅慷慨激昂地对谢大侠说那番话的时候，他的双手在干嘛？他的双脚在干嘛？我记得那时陈友谅，他的左手略举，右手横摆，是一招狮子搏兔。至于他的脚嘛，
是降魔踢斗式，这不过是很普通的招数啊！难道他假装向我义父求情，其实意欲偷袭吗？这也不对啊！距离很远，这两招都不管用啊！哎呦，张公子，张无忌，张教主，你呀，你对这人心险恶真是了解太少了。你想想看，当初陈友谅站的位置，他这一招降魔踢斗式踢的是谁？这狮子搏兔搏的又是谁？这一脚踢的是躺在地上的郑长老，出手去抓的是珠儿啊！对呀，这个陈友谅啊，一脚就把郑长老踢到谢大侠的身上，另外那只手呢，就把你的那位青梅竹马结下蹑手之盟的珠儿姑娘往谢大侠身上一推。好了，两个人都推到谢大侠身上了，这么一来他就有机可逃。哎呀，要是换作是我呀，到现在我都想不出这么好的办法，真是不简单。这陈友谅真是一个了不起的人物哦。经你这么一提醒，我才恍然大悟，真是后知后觉啊！这世上人心真是险恶，我自小经历的多了，可像陈友谅这么有心计的人，倒是少见。赵姑娘，你能够一眼看破他的诡计，你不是比他更厉害吗？喂，你是在讽刺我？好，如果你觉得我诡计多端的话，那就离我远点啊。那倒也不必了，你对我施的诡计多了，我会防着点。你防得了吗？那我问你，你手上被我下了毒药，你怎么不知道啊？你给我查的是去腐消鸡膏啊！哎，这去腐消鸡膏啊，是外科中用以烂去腐肉的消食膏药，又不是毒药。我当然清楚了，可是你涂在我的手背上，你咬出的齿痕不要烂得更深呐！哎呀，好了，我帮你洗掉好了。你别碰我啊！你动不动就来个恶作剧，我怕。哎，你真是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人心啊！我是怕你疼得厉害，我才想出这个方法的。张公子，张教主，哼，早知如此啊，我就在你的手背上下毒药，要了你这条狗命，省得你现在对我不理不睬。哎，明明是你整我哎，你还说我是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人心。哎，如果我说的让你服气，那你要怎么办？反正你本来就是强词夺理，我也辩不过你。哼，是你自己心虚，说不过我。哼，我知道了，其实你心里呢知道我对你是一番好意，只是嘴巴不说。天下有这等的好意啊！哎，你咬了我的手背，你没有跟我赔不是就罢了，你还狠心在上面给我涂毒药啊！谢谢你啊，这种好意不要也罢了。用不着这么生气嘛。那我问你，是我咬你的伤口深，还是你咬珠儿姑娘伤口深？那都是很久以前的事情了，你提他干什么？我在问你话，你不要顾左右而言他啊！好，就算我咬珠儿的那口深嘛，可那时候他抓住我啊，我武功不如他，始终摆脱不了啊。小孩子嘛，心急就只好咬人呐。你又不是小孩子，我又没有抓住你逼你来灵蛇岛啊。哦，这么说，你那个时候，人家强迫你来灵蛇岛，你死也不肯来。现在又没有人强迫你来，你干嘛眼巴巴的跟着要来？我难道说是人大心大，人都变了？哎什么？你说，是你叫我来的呀？是我叫你来，那你就来了。如果我不叫你来，你是不是就不来了？好吧，现在我要跟你说说心里话。其实我知道你咬了珠儿姑娘一口很深，那时候珠儿姑娘她也记得很深。我听她说话的语气，
我想这一辈子他都忘不了了。我咬你一口，也就是希望你这一辈子都忘不了我。我看到珠儿姑娘手上的那个伤痕，我在想，你当时咬她咬得那么深，她这一辈子也会记得很深。我也想重重地咬你一口，可是我狠不下心，所以我只能轻轻地咬一口，再涂上去腐消肌膏，好让这个齿痕烂得更深些。如果你怪我，那你就……我不怪你，你如此待我，我永远都不会忘记。哎，我听不大懂啊，什么叫做我这样如此待你？我怎么对你了？我是待你不好呢，还是我待你好啊？老实说，张公子，其实我是待你不好，待你好的事一件都没有。那你以后待我好不就成了吗？你干嘛？我也要在你的手背上咬一口，让你一辈子都忘不了。不要！哎呀，不要！哎，公。出什么事了？小昭，你刚刚去哪里了？哦，公子啊，我看见金花婆婆和那个丑姑娘，她们身上背着一个大袋子，不知道要干什么哎。她是不是向山顶那间小屋去了？不是，他们二人一路向北，但又不向上山。他们好像在争辩些什么。金花婆婆好像很生气哎。我去看看，你们在这等着，人多容易被金花婆婆发现。哎，等等！天黑了，你还是把倚天剑带上吧。你留着吧。还是带上吧，要不然我会担心。你担心我什么？我不晓得，总觉得这个金花婆婆诡秘难测，而且那个陈友良又诡计多端。我在想，你和义父都相隔10几年了，不晓得他还认不认你这个无忌孩儿。再说，这个岛号称灵蛇岛，说不定有什么毒物，你就带着吧。他肯把倚天剑借给我，可见他对我是真心的。你还犹豫什么？还不赶快干活！婆婆，他们在干什么？婆婆，你这样做，是不是有点对不起老朋友啊？谢大侠跟您可是有数十年的交情，我想他信得过您，才离开冰火岛来到灵蛇岛的。他信得过我？他信得过我，为什么不肯把屠龙刀借给我？他离开冰火岛，只是为了来找他的义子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可是，婆婆今夜您要夺宝刀的话，明刀明枪的交战，这样还不失为英雄行迹？做这样的事情，如果传出去的话，岂不为天下人耻笑？再说，那灭绝师太那个老尼姑，她已经死了，您夺屠龙刀有什么用呢？谢逊跟你非亲非故，你为什么总是护着他说话？
你倒是说个道理给婆婆听听啊！小丫头，你忘了当年是谁在你的父亲帐下救了你的小命？我怎么，现在羽毛丰满了，想飞了，是不是？不是的，婆婆，阿离绝不敢忘婆婆救我性命，传我武艺的大恩。可是谢大侠，是他的义父哦。哦，说了半天，还是为了张无忌呀。天下竟有你这等痴心的丫头。好吧，就算当年姓张的你小子肯来灵蛇岛，就算你们俩结成了夫妻，瞧你现在这个样子，能保证他一辈子就爱你一个人吗？远的不说，就说我们抓来的那个峨眉派的周芷若，还有他身边的2个小美女，要是那小子对他们俩动了心，你是杀了他们俩呢，还是先杀那小子？赵敏说的不错，金华婆婆的确已经知道我混在船上，只是她为什么不拆穿呢？阿丽呀，不是婆婆说你，你要是不练这千珠万毒手，原是个绝色的美人。可现在什么都晚了，你就认命跟着婆婆我吧。婆婆，谢大侠是他的义父，我们能不能不动他一根毫毛？这件事情你如果答应了我所有的事情都听你的。好吧，我答应你不伤他性命。你起来吧。多谢婆婆。可是不拿屠龙刀，我誓不罢休。婆婆，别再啰里啰嗦让我生气了，赶快插钢针吧。是。陈有亮果然被赵敏料中，此人莫非善人。谢三哥，有不怕死的狗贼来找你来了。